同学们，大家好，欢迎大家继续学习我们的 Unity 3D ARPG 实战。然后在上一节课，第二课的时候，我们讲解了开始界面的 UI 搭建以及场景的切换。然后这儿有四个知识点，然后我们讲到了 button 和 text，还有游戏中这个单例的运用，还有单例的讲解，然后场景切换的多种调用方式。然后本节课呢，我们将讲解游戏角色创建界面 UI 的搭建，其中涉及到的知识点就是Input Field 这个 UI 控件和 Unity 多分辨率适配的方案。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游戏角色创建界面 UI 有哪些需求。我们做游戏的呢，首先要明确游戏的需求，然后再根据需求来写程序。角色创建功能需求：一、点击武士的按钮，屏幕正中显示武士的形象。二、点击游侠的按钮，屏幕正中显示游侠的形象。三、可输入玩家的名字。四、点击创建按钮，创建角色。好，然后让我们来到我们的工程。当我们明确了需求之后，我们就开始搭建我们的 UI。首先，我们创建一个按钮，就是一个武士的按钮。我们来写一下武士，然后将这个按钮大小设置一下。然后说个这个 reset，直接设成默认的值，然后这个时候再根据自己的需要来调整。然后我们给这个按钮添上一张图片，这个也是吧。好，然后添上图片之后，给它取一个名字。这里不着急，我们不是有个武士按钮，游侠按钮，就是弓箭手按钮，还有一个是我们的创建按钮，所以说有三个。然后我们点中这个按钮，我们设置好的按钮，然后加 Ctrl D、Ctrl D，然后就可以复制一模一样的，另外的两个按钮。然后我们将我们的这个剩这个界面，点击这个 2D 切换到我们的 UI 操作界面。然后我们通过这个点击这个手的这个手势，就是说可以拖动这个界面。然后这个时候再点击这个实质的这个，就是说你可以通过这个坐标轴来拖动我们的控件。我们将我们的武士摆在这里，这是我们的应该是我们的游侠其实就是弓箭手。武士拖到这里，然后再把游侠拖到下面去。然后我们的这个创建应该是在右下角，这个时候我们把我们的名字改对，这个就叫弓箭手吧，也可以叫游侠帅气一点。然后这个叫创建，我的名字改过来。我们三个按钮已经摆好了，然后还差一个那个输入名字的输入框，然后我们再来点击这个 UI 创建 Input Field，就是玩家可以在这里面输他的名字，拖到这里，然后给他创建一个标识，不然玩家怎么知道在这里输入名字呢？叫 name，然后让它作为 Input Field 的副节点，Input Field 挂到它下面去。然后叫输入名字，角色姓名。我喜欢换成白色，然后把字体调大。就调成40。我们再拖动因为 input field 挂在了这个 name 的。作为它的子节点，所以说当我们点中这个 name，然后拖动它的时候，这个 input field 会跟着走，因为它是它的子节点。我们再重新设置一下它的位置，给它设到同一个 y 轴的这个坐标，然后拖到右边去，然后让它挂到它后面去。然后我们在这个时候再来拖动我们的这个 name，往下拖，放在这边，好，然后放在这个正中。注意我们这上面的
这几个控件，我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手我们已经知道，就是拖动这个屏幕，然后这个就会让出现一个坐标，然后你可以通过这个坐标来调节它的位置。然后这个旋转是调节它的这个 rotation，是旋转。我们这个 rotation 设置成零。然后这边这个，这个图标很难讲啊，是调节它的缩放大小的，横向缩放、纵向缩放。这个是通过它的四个锚点来调节它的大小，你可以这样拖，上下拖来调节大小。好，这是它的四个控件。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创建好了，我们整个这个创建角色的界面就已经拖好了。这个时候我们一般做游戏，尤其是手机游戏，屏幕适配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能不能屏幕适配。4:3这边就被截掉了，因为这个屏幕变小了。然后16:9它又被放出来，然后但是还不够全啊，证明我们需要进行这个 UI 界面的这个根据屏幕的比例来做适配。那么我们一般的这个 Unity 的适配方案是什么呢？我们先来看一下理论课件啊，Unity 的多分辨率适配方案。多分辨率适配方案呢，这个 canvas 的设置是尤其重要的。为什么？因为我们所有的 UI 都是挂到这个 canvas 下面才能显示，而且，这个 canvas 是所有 UI 的这个赋节点。然后我们这个 canvas 的主要的调整参数呢，首先是这个 screen space，就是这个 render mode 的这个选项 screen space overlay。overlay 指的是不需要 UI 相机 UI。就不需要任何 UI 相机，UI 将永远的出现在所有的摄像机的最前面，这个其实是不怎么常用的，尤其是当 UI 和 3D 放到，又既有 UI 又有 3D 角色要显示的时候，因为我们的 3D 角色有可能会出现在 UI 的前面，因为可能有这个需求，所以说这个就不太适合，不怎么选用。然后第二个是，camera screen space camera，这个呢需要搭配一个 UI camera。和那个 NGUI 的原理比较类似啊。目前的游戏呢，大多都采用这种模式啊。如果想在 UI 前面渲染其他东西，比如说特效或 3D 人物，创建一个摄像机深度比较大于这个 UI camera 啊，就可以显示了。然后还有一个是 World Space 啊，World Space 是指我们的 UI，我们不是看UI 要显示在那个 3D 场景中啊，哪种情况呢？比如说我们角色的血条、角色的伤害冒制啊，这个时候它就需要显示在那个场景中，它就要选用 World Space 这个模式。然后还有一个设置参数，我们的 UI 参数叫这个 UI Scale Mode 啊，Screen with Screen Scale with Screen Size。就是以屏幕高宽为标准的一个缩放，这是我们经常的一个选用方式啊。其他的选用方式倒不怎么常用啊，我就主要介绍这种选用方式。首先这个 reference resolution 啊，它的意思就是说参考的分辨率啊，即一开始制作选定的屏幕分辨率，后面的选项参数都根据它来计算啊。比如说，为什么需要一个选定的屏幕分辨率呢？比如说我们美术在设计这个 UI 的时候，它就会选择一个。我们可能团队自己拟定的，我们认为的一个标准的尺寸，比如说，以那个1024×768，就是 iPad 的一个模式。然后，如果是苹果的那个 iPhone 5、iPhone 6呢，就是1136×960，等等这些，就是我们会制定一个标准，然后作为这个标准的屏幕分辨率，然后后面的参数就可以根据它来适配啊、计算什么的。然后接着讲这个 screen match mode 啊，这个参数的选项，这个 match with width or height 啊，这个东西 match 它其实是一个滑动条，它是一个滑动条，然后这个滑动条如果它拉到最左边呢，就是以宽度为适配，拉到最右边呢，就是以高度为适配，然后中间就是混合它的比例当处于最左边的时候呢，屏幕高度对于 UI 大小是没有完全没有任何影响的。只有宽度会对这个 UI 产生影响啊。比如说，我们的竖版的游戏就不需要那个宽度来对它产生，就不需要高度来对它产生影响。需要那个宽度，根据宽度来调整。然后当处于右边的时候呢，上述情况就相反了。那整体缩放的值是根据高度来的，而宽度没有任何影响。横版的游戏几乎都是选用这个以高度来作为适配，处在中间就是对两者。的影响进行权重的这个加成这个比较难以控制，所以说不怎么选用。然后 screen match mode expand，当屏幕分辨率大于
参考分辨率的时候，选择变化较小的一个方向，横向或者纵向放大 canvas scale 的标准；另外一个方向上面的变化，则是在整体的缩放以后进行补偿性的变化。其实这个不怎么常用啊，这个 shrink 和这个 expand 类似啊，但是它更适合于缩小的情景，比如说屏幕尺寸在缩小的时候，通过缩小 canvas scale 尽量减小由于非等比缩小对于布局产生的影响，按照影响较小的一些方向缩小的比例去缩小canvas scale，然后再通过变形调整另外一个方向。好，讲解了这么多理论啊，这理论的这个知识呢，要结合实践啊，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是怎么去做这个 UI 的这个适配工作的。哦，我刚才已经说了，我们一般会选用那个UI 这个 canvas。UI Canvas 选用这个 Screen Space Camera 这种模式，然后这个时候就要为这个 UI 创建一个它单独的这个 Camera，然后我们来创建一个 Camera，啊，取名叫 UI Camera，然后我们让我们这个 Camera 挂在这个 Canvas 下面，拖到上面来。好，这个时候我们的这个 UI 的这个 Camera 呢，只需要选用这个 Depth Only，然后它只需要渲染 UI 就行了，所以说就把别的东西点掉。它只剩下 UI，它只需要渲染 UI，然后它的这个 projection 就是说它投射的一个方式。我们这个投射方式，比如说这个 perspective 就是指那个透视的那种，就是它有纵深感的。我们来看一下什么透视的啊，像这种相机啊，相机这样就是从一个比较一个点扩散出去。就像人的眼睛一样，有个视野范围。然后我们的 UI 其实因为它是一个平面的嘛，所以说只需要这个 orthographic，就是正焦相机，不是透视相机。正焦相机呢，就是它的宽和高是固定的，它不根据它的这个远近来进行缩放。然后这个时候把我们这个 camera 拖到我们这个 render camera 啊，这时候我们发现这个 camera 这个 UI 就没了，为什么？因为这个 camera 我们需要调整一下它的参数，这个要拖到后面去。为什么？因为这个 camera 它距离这个 UI 它的这个点就刚好在 UI 这个点上，我们只要将它往后拖一点，往后拖一点，往后拖一点。这个是我们 UI，这个是我们 UI 的画布。然后把这个 camera 这个相机，看到没？这是相机的一个小图标，拖到后面去之后，它就能看到这个 UI 了。一般就拖到。给它一个标准的参数吧，50，它就能看到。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再来进行我们 UI 的一个调整。然后我们来根据我们刚才讲解的参数进行设置。首先我们已经设置了 camera，然后这时候来设置 scale with screen size，根据屏幕的这个宽高来，设置。我们选用那个1024x768，就是。iPad 的一个那个像素分辨率这个时候这边 iPad 是4:3，我们把它选到4:3，然后4:3下面去看啊，我们这个 UI 的我们这个什么 button 啊这些变小了，为什么？因为它的这个值是没有变的，但是它的这个参照值1024x768比刚才那个800x620要更大了，所以说它就相应的变小了。然后我们这个把 match 拖到 height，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是横版的嘛，所以说我们就适配这个高就行了，就根据这个高度来变化。好，我们来自己来看一下，就是无论怎么变化，它都是在屏幕中间。当我们高度变化的时候，它才会有变化，就是宽度变化的时候，它是相对位置是不会变的，就整个布局都不会变。然后我们来拖动一下，重新再摆一下我们的 UI，根据现在的这个适配方案来摆。大小也调整一下。我们刚才说过，我们还可以通过什么拖拽，就是点用我们这个选中锚点的这个来拖拽。我们往左边拖，再把它拖宽。好，这个时候再选用我们的手，哦，不对，选用我们的这个坐标，像坐标轴这个东西出现这个，然后再调整一下它的位置。调整它位置之后，再去调整它里面的字的大小。
这时候我们的这个 UI 就调整好了。其实玩，尤其是手机游戏，大部分时间我们都在制作这个 UI，因为 UI 是最多的。好，现在我们的整个 UI 就创建完了，然后我们这节课也就宣告结束了。然后大家下去复习一下我们这个多分辨率适配方案，然后都拿来自己做一下工程，然后在那个工程里面拖一拖、拽一拽，看一下这些是怎么去进行适配的。因为游戏的这个多分辨率适配方案永远是我们做，尤其是做手机游戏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所以说希望大家好好学习一下。好，谢谢大家。